谢谢您点开这部 YouTube 影片。影片的内容是分享我陪妈妈抗癌陪伴的第4篇。我们来到了大安公园，在化疗前来大安公园锻炼体力，至少让妈妈每天走1万步。今天来到大安森林公园站，第一次来。我陪妈妈来这里散步。哇，这个是什么？感觉蛮酷的，是木头吧？木头，颜色很丰富。妈在这里，现在正在拍这里。那我们要走去大安森林公园，来看一下地图。这个是谁做的呢？这个世纪艺术家的名字蔡清文。想要走来这里，位置图，希望等一下可以绕一大圈。这个是我的。现在我们走到的出口是大安森林公园5号出口。上来，很久没有来到大安森林公园。哇哦！看到的景色。现在要走进来吗？是大安森林公园。嗨，大家好，今天在大安森林公园，好久没有来大安森林公园啦。我陪我妈来这里散步，顺便录 YouTube 影片做记录。家乡的景色。露天音乐台，生态水池，感觉我们应该要走到生态水池这里。生态水池，这个应该是儿童的游戏区。那我们往生态水池那边走好，感觉玩沙的哦，玩沙的妈说沙坑在这里。小孩子应该很喜欢这里。今天还是有点热，现在是2点35分。现在走来这里，感觉树好像比较多一点。哦，这里有篮球场。哦，还有人带帐篷来这里野餐，也蛮悠闲的。现在手好像用2只手拿，不然有点晃。打篮球的地方，我跟在妈妈后面拍 YouTube 影片。这边路蛮美的，这个景记录妈妈对抗癌症的过程。现在我们在锻炼体力，之后准备做化疗，希望一切顺利平安。这边是大安森林公园萤火虫季节。哇，4月10号、5月1号，6点30到8点，这里有萤火虫。我们现在走过了萤火虫区，晚上的时候8点左右可以看到萤火虫在这里。B1， 那我们继续往前走。台北画刊里面
有介绍大安森林公园的与萤火虫有约，有兴趣的人可以去大安森林公园看萤火虫。这次我时间应该不够，没办法去看，但能看到这个杂志上的报道，感觉蛮好玩的。好久已经没有在看这个台北画刊。记忆中的大安森林公园，好像20年前跟现在有点忘记差距在哪，但是感觉树绿的地方好像差不多，到底差在哪了？好像有多一点，知道的人欢迎留言跟我分享。真的已经忘记差别在哪了。现在我们想要找那个水池，应该找得到吧？妈说前面有绣球花，那我们去拍绣球花好了。看一下，先看一下地图，想走去生态水池，在这里。那我们人现在在哪了？我也搞不清楚，真的是哦。露天音乐台，萤火虫，那应该快到了。大安捷运站，杨秀球。我们好像找到生态水池了。在这边，刚才有位小姐跟我们说生态水池在这里。生态水池。哦，这里蛮美的，上次就没了。继续。这是妈妈的行动拐杖，它可以放水啊，或是悠游卡，这样比较方便。有5个轮子。我们走到这一区了，感觉这个树很美，来拍一下。有禁止喂食动物。这里蛮美的，以前好像没有这个生态水，所以还是新的吧。小时候好像没有这生态水，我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有这个。我看一下，他说是 Very One 大生态池，1 pound。继续走过来这里，小心台阶。谢谢真心祝福妈妈早日康复的人。这段时间收到一些很温暖的祝福，以及真正给予帮助的、实际帮助的人，非常感谢你们。相信妈妈将会早日康复。谢谢用心经营感情、切水果、烫青菜给妈妈吃的人，在此非常感谢您的陪伴。谢谢每一个真心送上祝福的人。
鸭子走上来了，宝宝。路上哦，2只鸭子。它走得很快，不错，慢慢的恢复了体力。我在它后面拍 YouTube 影片。上面的鸟超多的。我应该是20年吗？还是10年前来过大安森林公园？今天我们应该会锻炼2个小时，至少1个小时，然后再回家。希望在化疗前可以把妈妈的体力养得更好。这个是81，这个是83，这是82，83。大安森林公园的演变图。现在我们要回家了，搭捷运回去结束今天的锻炼。感谢您的收看。生病的时候，特别珍惜所有的感情，珍惜主动付出情感的人。谢谢陪伴在妈妈旁边的人，真心的给予祝福，用行动的力量支持妈妈，感谢你们。